朋友说这个打呼噜到底是怎么样的？你老拿它说事儿。实际上呢，这个打呼噜分为两种。我们先来看第一种打呼噜，比较直观，见的最多的一种打呼噜。我们再看第二种打呼噜。第二种打呼噜，第一个声音特别高，一高一低的，然后呢就是有个10秒钟的呼吸暂停的时间，有的人甚至达到2分钟。这个呼吸暂停的时间呢，身体处于整个缺氧状态下，然后呢二氧化碳排不出去，氧气进不来，各个器官跟神经系统受到了损害。实际上，真正最要命的也就是这种第二种打呼噜，我们也叫睡眠呼吸暂停综合症。它实际上对我们的身体健康的危害是非常大。眼下可能没有什么症状或者明显的表现，但是随着年龄的增长，随着你不断的变胖，它会陆陆续续发生一些慢性病，比如说像什么高血压、冠心病啊、脑中风什么的。我们在接下来的节目中呢，会陆陆续续跟大家分享这个打呼噜对健康的危害。好的，谢谢。